群晖级空间，安装 Chrome 浏览器并进行内网穿透。众所周知，群晖级空间是没有浏览器的，而且利用群晖级空间自带的穿透也无法访问内网除 NAS 以外的网络环境，这对很多小伙伴来说挺不方便的。比如 Docker 里搭载了 Home Assistant， 在公网想要访问家里 Home Assistant 的话，如果可以用群晖级空间内置的 Chrome 穿透访问就方便多了。所以今天我们来搞这么一个穿透，给群晖级空间安装 Chrome， 并把 Chrome 穿透到公网，而且不需要公网 IP， 穿透也不用花钱。首先进入群晖级空间，打开 Docker， 在仓库里搜索 Vcusk， 点击下载，等若干分钟下载完毕后，双击下载好的 Vcusk 镜像打开之后，我们对环境之前的目录不进行任何设置，直接打开环境。这时候我们新建一个网页，打开下面链接 http://ignshi.com， 注册一个账号并登录，随后点击左侧第二行隧道管理开通，点击右侧的开通购买隧道，然后隧道名称改自己喜欢的名称，内网端口填5055，内网 IP 地址填自己及空间的 IP 地址，选择套餐选免费版，然后点击去下单。这时候我们的免费隧道就创建好了，然后点隧道令牌右侧的复制按钮，把隧道令牌码复制。接着我们回到 Docker， 把刚刚复制好的令牌粘贴到环境里第三行 token 右侧的空白处，然后点击应用。稍等一分钟后，我们回到闪库，然后刷新一下，然后复制已经生成好的域名，新打开一个网页并粘贴打开复制好的域名，填好账号密码，勾选保持自动登录和记住账号，登录进去。如果一直登录失败，可以检查一下域名，把中间的5055删掉，然后回车重新打开域名，就可以顺利通过第三方公网穿透登录及空间了。我们接下来就是在群晖及空间里安装 Chrome， 并通过公网访问 NAS 里面的 Chrome。 首先打开 Docker， 在仓库里搜索 Out-Chrome-Novents， 点击下载。由于这个镜像比较大，所以下载可能会比较久，根据每个人的网络环境和网速不同，大概会在60分钟内完成下载，期间不要关闭 Docker 和 NAS 网页。下载完成后，双击 Out-Chrome-Novents 镜像打开，第一页基本设置不动。来到第二页文件夹路径，选择第一栏点删除，来到端口这一栏，在两处空白的本地端口分别填上5900和8083，然后点击添加快捷方式，快捷方式名称改为 Chrome， 网页链接改为 HTTP 及空间的 IP 地址 8083vhtml， 然后点添加，然后点应用。点应用后等镜像加载三分钟，三分钟后我们点 NAS 桌面上刚刚建好的 Chrome 浏览器快捷方式，进入 Chrome， 点中间的连接，如果点连接显示报错，则为镜像仍未加载完毕，退出页面，再等待五分钟，再重新点进来重新连接。这时我们就已经成功把 Chrome 安装在了 NAS 上了。这时候我们可以随便打开网页试试，非常顺利。 G4125 的性能支持下网页加载非常流畅，我们内网环境下可以正常用群晖及空间的 Chrome 上网了。接下来我们就要开始配置公网环境下利用群晖及空间的 Chrome 进行登录内网了。首先让电脑处于公网环境模拟，让电脑与 NAS 处于非同一局域网环境下，然后我们登录闪库，闪库隧道管理，点击右侧隧道管理的配置按钮，把我们刚才设定好的内网端口改为 8083， 内网地址保持自己的及空间 IP 地址不变，然后点击确定。刷新一遍网页后，复制自己的域名，然后我们打开群晖及空间的 Docker， 选中正在运行中的 Vcusk 镜像，点击重启，等待三分钟后，新建一个网页，输入以下连接 HTTP。自己的域名 vhstm， 回车打开，然后我们点击连接，我们可以发现我们成功在公网环境下
登进了群晖及空间的 Chrome， 并成功访问了内网，页面就会弹出刚刚我们在内网打开的网页了。让我们测试一下连通内网的 WebDev 服务器，也是成功的打开了我们内网 WebDev 服务器。这时候我们就已经完成了所有步骤了。现在你可以在公网通过群晖及空间的 Chrome 访问内网了。欢迎创造各种可能。